这么多年了，还是这个德行。不好意思，车先生，知道了，你不用管了。 什么意思啊？嗯，你哥，我也是受人之托，咱大家都是道上混的，我呢，混东家养殖场，你今天放了我，改日我兴许能帮上你什么忙。 小盛，看着点儿，不管你混哪儿的，今天你的车我先用了。好，滚！东家养殖场。 大哥，咱说好了包半天的，您这时间马上就超了，得加钱啊！你放心吧，少不了你的，再包你一下午，给你一天的钱啊！哼，您别包我，包我的车就行了，爽快，您坐好了，大哥。给钱没问题，你赶紧啊，别给我跟丢了。放心吧，大哥。哎，大哥，嫂子是不是在外面约人了？ 您放心吧，赶他到宾馆之前，我指定帮你追上他。我不是去摘绿帽子的。大爷，打个电话。 对不起，天雷。
你不能久留。到底什么情况？现在化验结果还有一1个小时左右才能出来，每隔15分钟要打1次强心针。对不起，天雷，你必须马上离开。天雷，难道你不明白吗？ 这一切都是对方设计好的。他们跟小暖无缘无仇，为什么要害他？还不是冲着你来的？因为他们知道小暖是你的软肋，抓住你的软肋，你就会方寸大乱。那我该怎么办？ 具体该怎么办，我也不清楚。但是既然他们逼你出来，就一定想找到你，找到你，你就可以拿到解药。现在想要救小暖，你是唯一的希望。 任何情况，不能跟警方发生冲突。我也是受人之托，有恩换东家养殖场，你今天放了我，改日我兴许能帮上你什么忙。 我说你赶着去投胎呀！哎呦，哎呀，哦，哎呀，完犊子了！我胳膊折了，你赔我钱吧，那带我上医院呐！哎，老大，你，哎，你撞了人还有理啊你？你撞到人还有理啊？你们来看看呐！哎，你们来看看呐！哎呀，大家看看啊！ 太不像话了，还有王法吗？啊呸！个瘪犊子！喂，啊是我，他们在哪儿？东郊养殖场。线索确定吗？不确定，但这是唯一的线索。 老熊，你帮我查一个车牌号， 88844，88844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我一两句话说不清楚，你赶紧查吧。喂，说。被卡那个人撂了。东郊养殖场，疑似是个散毒窝点，谭家的人。哪儿？ 东郊养殖场，对，东郊养殖场，听说之前已经废弃倒闭了，我们是否马上行动？先等一下，你们接着审，把细节夯实了再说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南岸码头的海洛因是谭家的，应该是从东郊养殖场散毒。 这么说，是谭家对小暖下的手。马上。那天雷岂不是更危险？要不要通知台局？这样一来的话，
就更难拿到解药了。天雷跟谭家是不共戴天的仇啊，他们恨不得就地把他弄死，为什么要费这么大的劲把他引过去呢？难道他们想从天雷身上拿到什么？不行，我得过去一趟。不行，我们只是猜测，你这样去不是更危险？就算是有危险，两个人也比一个人强。你看好小暖吧，注意安全。